之外，各位你们有做过纸吗？手做纸？没有。你们有做过手做的任何东西吗？组装电脑？手工的？立体书也算啊，也算啊，因为我之后我会介绍一下立体书的部分。立体书其实也蛮不错的啊，因为而且立体书一定得手工做。哦，这个就算是你是印刷起来的，它还是需要人的手工去组装。啊？特别的？很贵很贵。我之前在那个松烟有看到一本《星际大战》的手工书，大概这么大一本，哇，做得超屌！你随便它的一页打开哦，是除了立体以外，它的立体里面还可以再开立体，就是它里面有好几层，然后都会有一些互动，比如说你拉这边，它的哪一边就会跑什么东西出来，它是立体到这种程度。然后那一本我记得已经被翻烂哦，因为那个它是 demo 书，可是它那一本它也没有新书了，它就是那一本，然后那本就要12000，然后我就说哇怎么会贵？然后我问说有没有全新的，然后没有，就那一本已经翻成那样，但是它还是卖10000。哦，所以那个东西其实真的是很贵啦。那之后我们会再介绍。OK， 那所以像我们以前啊，我刚刚是不是上个礼拜是不是一直跟你们介绍所谓绢版在印的这个部分？那其实，在那个用同样的那个绢版，我们可以做什么东西？手做纸。哦，那以前我们就是说家里不要用的那个果汁机很烂的那一种，哦，我们就开始拿一些纸啊，然后布啊，布一定，但是会把它先扯烂，不会整块抹布丢进去。树皮，那树皮的话也不会整块树皮丢进去，会把它纤维撕开。那像椰子，它不是会有那个一丝一丝的那些东西，那些东西我都丢进去，然后但是不会丢报纸那一种，因为报纸它已经有印油墨了，所以你的纸如果要白一点的话，就不要丢太重颜色的东西进去。那我们就进去之后打成纸浆啊，纸浆之后就洗手槽放满水之后，把那个纸浆倒进来，那倒进来它就一坨嘛，哦，那一坨之后就加水，然后去有点像筛这样去稍微摇一下，那也不用太多，你的纸浆大概就是摇到它刚好可以变成一片。那你拿起来之后，你就是敲一敲让它晒干，然后你把它上面铺一块抹布，先把水吸干，然后再加一些重物把它水压着。那你可能上面就压，比如说压一颗大石头，然后压在那边，大概压个1个小时。拿起来之后，它还是湿湿的，然后可是它已经平了，它已经平整了，然后拿去晒干。那其实像我们那时候从纸都是自己做手做纸，那也会去挑战一些更高难度的，比如说像有点像宣纸、粘纸那种东西。那加了那些东西之后，你会觉得说每一张纸都不一样哦，因为你可能可以加不同的效果进去，然后叠起来。比如说，那你也不用多张，其实像那种手作纸，你可能只要用30张就够了，哦，或20张就够了。那你在那上面，不管是手绘啊，或者是说你们有手绘的习惯吧？哦，因为我觉得在我以前，就是像你们这个年纪的时候，我觉得我做了一些事情，我觉得还蛮有趣，可是我没有像现在这样子，就是比较有系统的可以去整理。如果我觉得那时候我有这样的系统整理的话，我念书其实会念得很方便，而且会后续的效果会比较好。就是说，像我们之前做这种手作纸啊，然后这些东西，你想想看哦，我把它然后再做成一本书，这整个东西都是我自己做的。然后我只要做，比如说我里面有20张纸。那我用我自己的手做纸，加上我自己画的东西。那因为我有一个习惯，就是我上课，因为以前上课我就是在下面，我也不太听老师讲话，我就是手会自己在那边画东西。那其实画很多很有趣的东西，可是都没有办法留下来。
那其实从你们现在开始，你们做了一本手工，自己做了一本手工笔记本之后，你们就自己开始画你们自己的东西。那你想想看，你一个学年、一年画下来的东西，跟再加上可能大4、2年，因为你们现在大3嘛，那你们至少2年的时间可以乱涂鸦。那其实那一本就是你们的一个手工作品集。所以你平常在做的一件事情，其实你现在好好的规划跟利用，因为你们到明年，你们明年就没有那么爽了啦。你们明年要做毕制的时候，你们就很惨的啦。你们就整天待在学校，然后就是生不如死，要睡不能睡，要醒不能醒这样子。那个，因为我们都历经过，因为你们会去参加新一代嘛，对不对？那本人是新一代有史以来，参加那一届举办过，因为遇到 SARS， 所以我们就是那时候很惨，那时候我们所有投出去的钱都拿不回来，对，你们也知道世贸展场有多贵，对不对？那我们光场地那时候就是大概光一个场地我们就花了大概80几万。就是4天新一代，结果那个钱其实拿不太回来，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专刊印的各组的名片什么文宣都印的，结果你没得展览这些东西怎么办？所以那一年很特别那一年我们就联络全国设计的科系，然后跟他说反正大家都卖不出去，也没有一个，因为那个前后完全没有什么，因为就 SARS 嘛，大家也都不敢出门。所以你就没得玩啦，所以那时候大家就说，不然就这样子啦，你们有几本我们用换的啦，因为我们一定是那时候就新一代一定会印很多专刊用，就是现场会卖嘛，结果都销不出去，我们就是跟所有的大专院校，所以那一年，唯一的好处是说，我们的专刊，我们一人好像还要，就是比如说一人还要发20本回去，因为。就是你钱也退不了啦，都印好啦，那所以大家只能拿那些去抵债就对。然后一人20本，你自己，我们就协调所有的那个大专院校的设计课，就是我们用换的这样子。所以那一年我们那一届所有的全台湾所有的设计的那个设计科系的那个专刊这样子。那其实我觉得，虽然我们没有展可是我们那个过程我们都还是有做到，所以那其实很辛苦。那我会一直希望说，你们其实作品集这个事情要及早准备，是因为你看大4你们新一代，你们做完之后，那你们可能就要遇到毕业要找工作，不然就要继续升学，那你都需要你们的作品集。那你们的作品集不会是只有你们的毕制的那一份东西，你们可能作品集是有好几本。我有一个学弟他要去应征当老师，你知道他的作品是怎么样送过去的吗？他的作品是一大箱东西，用快递用货运寄过去，因为他的作品有很多，他有出很多书，那他光出的书可能就10几本，那些都是他的作品集。所以有些东西他不可能把全部的书变成那么大一本嘛，那鬼才要看。所以他就是，比如说他有他的画作，有他出的书，有他做过的什么，他就是把它全部弄起来，然后就是一大箱。所以其实你们不要去限定说，我的作品集期待方面只要这样子。我跟你讲，你有多少东西，尤其你们要知道，现在你们这个世代是一个电脑的世代。手做的东西会变得相对的珍贵，然后如果未来在应征或者在学校那些老师还是什么要升学，他看你们的作品集，其实你有手做的一个东西，你跟他说这个笔记本，整个笔记本是我做的，连里面的纸都是我自己做的，那当然里面画的图或者是里面印的东西是我自己弄的，那个就不在话下。但是他知道，如果你有这种手作能力，其实很吃香，因为这一开始我就讲了台湾的生态跟国外不太一样，但是台湾很喜欢学国外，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的教育其实有在改，
就是说改像国外那样子，他会特别着重于说，电脑每个人家里都有啊，那有时候真的看不出来你电脑里面能够做到这个工具你能用到多强。你有100张证照对我来讲可能也没有什么用，可是你有办法做一本手工书对我来讲是很特别，因为你有能力，就是说没有用电脑你也可以做这些东西。所以这个是给大家一个建议啊。刚好又中午，好吧？那下一次就是我们最后一次上课那到时候再跟各位，是我最后一次啊，不要那么紧张，不是上完就这一门课就没。